大家好，哎，这里是暮云，然后今天呢，我们请到了一个，这个躲到哪里去了啊？在这里出现了我们的橙子，大橙子。好的，那个什么，我刚帮你们砍树来着，特别贤惠啊。这样子，好，谢谢橙子。对了，好像橙子过来，我还什么都没有，哦，在这边啊，这个我们很匆忙的，这个就把橙子邀请过来了。然后这边的话是有一些东西可以用的，对，箱子里面自便这么贵。话说你这个仙人掌种在两个树中间，如果树苗掉到仙人掌上面的话，会被那个掉，哎，被就消失掉是吧？对对对对对。哦，我好像是有看到过这样子发生了这样的事情。我本来想去捡那棵树苗，你可以单独再种一块仙人掌。好的。哦，那今天邀请橙子来呢，我们是有一个任务的。橙子肩负着一个建筑的任务。因为橙子，我比较喜欢肩负着干苦力的任务。我比较喜欢橙子大大的那个建筑的风格，所以呢，我就把橙子大大邀请来。啊，卡卡卡，爆卡，刚才大卡了一下。好，我们要在哪里？是服务器清理啊什么的。嗯，应该是。我们看一下啊，那等这个橙子拿了那个东西，我们就上来这边。改一下啊，这里我要不要把火把多插一点？我觉得好那个，还好吧，盖上去应该就没那么那个，还好是吧？行，好的啊，这里呢，我们是打算把房子盖在这一块，然后前面现在橙子站在这里呢，可能想做一个小花园什么的，哦，对的，哎，感觉空岛生存已经很艰难了，有木有还花这么多时间做这些有的没的字呀。我去收一下，一定要有的好吗？这叫生活的情调，这是什么鬼？我也是，原来是个木头，比较喜欢那个，看起来舒服一点，自己住着比较舒心这样子。那我这里让我想一下，好的，大概多大？那个平台好像略大，用不完要紧吗？不要紧。那我就，哎呀，我想烧点石头，然后做点石砖什么的。可以，我来吧。掉进来了。哎，我卡爆了，有木有？我卡到这个捡小麦种子捡不起来，站在这里蠢的。这为什么会这么卡的？还好啊，我这里。可能是我这个脱开了什么东西，呵呵哒。我去烧砖头。这个原石够吗？要不要我已经偷偷的烧了一点点。哦，好的。要不要再去挖一点？应该够了。我用石砖给你做柱子吧，然后里面用木板做墙壁嘛。好的，哎，感觉好棒，我马上拥有一个。好爽。现在啊，大家这个这里是一片空地，等一下子就化腐朽为神奇。等一下还是一片空地。哎呀，我的吃的也蛮少的，这边我在，哦，这里有烤的啊，你可以吃胡萝卜啊，胡萝卜，哎呀，还挺饱腹的。这样子的胡萝卜准备积攒着用来做任务，这样子。我都吃这个蘑菇堡。对，我要过来和你站在一起，然后偷学一点建筑的那个。好，不用偷学啊，要学就学啦。其实我是来那个记录的，有木有？我还真没有在这个资源包下面看到过这个木板呢。
是这个样子的，真的。那你都是在做什么？因为它都一直是原木的状态。好了，这里做个专门，棒棒的。纯子在建筑的时候要数格子吗？要数，要数。我是不数格子会使新人。哦，应该是要的。我是会盖之前忘记数，然后盖完之后才来数，然后就会发现不对称啊，各种那个修补特别的累人。还是先数一数比较好。嗯，好的。哇，我上次看小峰和你盖的房子的那个那一集，好棒。好，我跟他盖房子好久以前了吧。对呀、啊、就是之前盖的，一直都没有讲自己的感受什么的。嗯，我尤其喜欢那个楼梯就是我不会想到要把楼梯做成那个在旁边透明的那种类型的，我就一直都没有想到过。你也可以做一个啊，这个很简单。嗯，我楼梯就总是只会想到就是放到家里面，然后这样子。本来楼梯就是有走的，就是走路的作用就可以了嘛，不用想太多。嗯，好的。这是楼梯的那个什么来着？楼梯的那个放的地方，我觉得蛮重要的。我会想不起来放。就是空间的布局嘛。对，对，因为楼梯如果放的太偏了的话，走走又很麻烦，然后放的太近了的话又会很挤。对呀。哇，过来又看了一下。哇，棒棒的。哦，这是一个正门是吧？就这样吧。对呀。哎呦，1 2 3 4 5 6。哦，好棒。我随便乱放的，没有太数格子啊。啊，没有，没关系。旁边要搭吗？要搭我就来铺一点出去。哇，雨终于停了。不用了，那边就够了。然后我你就帮我烧一点石头吧，然后做石砖。好的。石砖就是横着放三格的那一种对吧？不是，石砖是四个石头合成一个石砖。哦哦哦哦，看到。哦，好，横着放三格的那个是半砖、啊、看来五哥教的不够好啊。没有，完全没有区分出来石砖和半砖的区别。嘿呀，哥太水了，跳槽，跳槽啊、哦！这偷偷的说好了，我来跳槽了。今天本来也想被他打死了。今天本来也想邀请我哥过来的，但是我哥好像我跟他说了，他好像暂时还没时间，所以就没过来。我哥比较忙啦。你喜欢那种透明的楼梯间那种感觉吗？那可以到时候帮你搞一个出来。也可以的，只是我看你啊，你觉得搭配怎样搭配比较合适。我是一个没有追求的人，我就是觉得啊好漂亮好漂亮，然后就什么都好漂亮。我只是刚才捡不起东西来啊。捡到了吗？那现在捡到了。好的，继续烧，恨不得我再做一个炉子好了，觉得太慢。口乙，本来我一个人在岛上的话也是特别的。您说。没什么，我只想说一个人玩空岛还是挺寂寞的。对，
但是大部分时候的话还是比较想要一个人玩。为何？因为这边的空岛的话这个真的不是要吐槽啦，熊孩子会比较多吧。上次我有一个朋友的空岛被熊孩子就是搭的东西，他搭的太大，然后被熊孩子跑就是搭到边缘去了，然后熊孩子就搭东也是搭过来，然后跑酷过来把他的家，然后赢了好多苦力怕，先把他人干掉，然后把他装备捡了，然后就蹲那个在那个传送点那里蹲着，一直蹲传送点，出来就干掉，出来就干掉。之后的话又熊孩子好有心计啊，好可怕！哇，这个是什么？哦，刚才那个是哦，这个窗户。哦，我看出来了。啊，对了，像这样子的后面没有东西，这样子靠的是怎么样让它能够贴？这样子贴贴。贴贴就是贴着朝外，给你一个，给你一个，你来感受一下，你靠着这根柱子可以从它的侧面放，对着它的上半部分放就行了。哦，我稍微来一下。哦耶，成功了，太棒了。好的，太棒了太棒了。我每次都特别蠢的在后面要搭一排，其实也可以啦，后面搭一排也挺好的啊。可是搭了又要拆呀、啊，比较麻烦，手残就。还好啊，拆拆搭搭搭搭拆拆，特别慢啊，觉得自己。本来就是觉得，录视频就是很集中的一个事情。比如说要在20分钟之内就完成什么事之类的，然后就会觉得哎呀，对呀，太比较赶。对，在你后面有人砖石砖，哦哦，又捡不起来了吗？12个，烧得太慢了，你多做几个熔炉吧。好的。哇，话说你这里用了好多石头铺这个出来啊，挺费心思的。对，我因为我不喜欢拆，所以我就那个，哎呀，放歪了，我就特别想去花心思他要怎么那个，但总免不了要拆的。那话说我这样 shift 按着 shift 那个往那个熔炉啊还有那个叫什么工作台上面放东西，还是看你的视频学的。我哥没有教你吗？这个不靠谱的女人。我没有问他，他大概以为我已经知道了。其实有可能他也不知道。哎，好的，下次我去考考他。机智五哥，五哥，我不会在你知道怎么在这问题要怎么问才能显示得出我是在考他呢？不是要怎么问才能显得漫不经心又非常有深度，你知道吗？好有心计。不过不要告诉他是我教你的，不会的，这也是偷偷的。哎呀，快一点烧你们。哦，这边的话这边这么高。嘿，还要不要做这个还要不要做熔炉？我在想熔炉可以有做了3个，再做一个吧。 你房子介意它比较小吗？就是比较紧凑的那种。不介意，我就是喜欢比较小的。好，如此一说那我就放心了。
哎呀，然后你后面反正也没东西，就不给你开后门了呗。开吧，因为后面，哦，不用开，不用开，我后面那里我不打算搭出去了，怕熊孩子那个。话说我上次我特别注意的不把那个房子搭太出去嘛，不铺太出去，铺太大嘛，因为有我朋友的前车之鉴。哪知道我隔壁的那个岛的那个也，他不是熊孩子啦，他是这个过来看我一下子这样子，然后他就从隔壁扔了一个小黑眼就过来了，我也醉了，我就在当时把我吓一跳，我在想这是怎么，小黑眼引发的血案。对，没有没有，还好还好，他不熊，他过来给了我很多东西，然后送了我很多东西，看到我下面有一个箱子是专门为粉丝准备的这样子，因为我不太想用粉丝的东西，挺好的，不太想用粉丝的东西，就发展的太快，没有自己玩的乐趣了，对对对，就是这个意思，所以我就专门把它放到那边去，有的东西我可能有的地方还没去过，然后有的东西没有得到的，空岛自己没刷出来的就突然就有了，我就觉得比较觉得自己很失败，有没有没法交代，对也没有啦，没法交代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哪里来的粉丝送的对，把它扔到那里，然后就会有更多的粉丝过来给你送礼，不要这样，其实啊，这也太卡了吧，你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吗？是有点卡，就你把东西放下去然后发现它又回去了吗？回去了，并且我回到了刚才，我就是我已经跑到你这里来了，我已经在大房子的这里了，我把东西一扔出来，然后我就回到了烧熔炉的地方，这个烧砖的地方下面，是挺卡的，不知道是你的关系还是我的关系还是服务器的关系，可能是我的关系，也有可能是服务器的关系。话说这边我已经开了有好久的这个丛林啊什么的，但是都没有刷小动物，我岛上的小动物全部是那个叫什么粉丝送的怪物蛋，对，小动物是很难刷出来的啊，这样子奇怪，我上一次好快的就刷了，这次脸好黑，不开心，你需要美白一下好的，这边扔，哎，扔错了，居然一个一个的扔，也是醉。哇，一个一个的从嘴巴里吐出来，对，好可怕，吐出来，哇，吐出来，这边，嘿，这边是。他说你喜欢落地窗吗？喜欢呀。如果你喜欢落地窗的话，可以把这一扇改成落地窗，可以看着那边。或者哎，随便看着改了好的，我只是随便做一下，其实落地窗什么的我是很喜欢的，但是我没有玻璃这个是重点啊，没有沙子吗？沙子在空岛很稀缺，我的沙子现在只有四个了，然后有三个玻璃，当时是要炼药、然后就不是炼药，对的，炼药，然后就做了那个那是比较麻烦的，可以你们空岛不能兑换东西的吗？可以兑换，但是和别人兑换的话，我觉得我现在是比较想刷村民出来，然后看村民有没有换的这样子。你有村民蛋吗？没有村民蛋，有。还在做金苹果的那个，有那个准备做金苹果了，然后是要做的刷僵尸村民，好惨，万一刷不出来岂不是对，还不如去想办法弄个村民蛋，没有办法兑换到村民蛋吗？应该有吧，村民蛋是啊，我卡爆了，我一直被卡在这个地方，我也是一直这块木头砍不掉
哇，应该是，那应该是服务器的问题了。后面这里我又扔了这个石砖，突然好卡，哎，怎么大家都说在卡？左下角看到吗？哦，真的吗？对，哦，好吧，那可能不是我们，不是因为我们而导致服务器卡了，我还什么都没干呢。因为今天橙子到服务器了，所以卡着。不，他们会觉得这个是假的橙子。上一次也是，我就说我是假的，真的有人信。太好了，我。对啊，因为他们反正也没有太在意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对呀，捡到一个石楼梯，扔出去，送你了。这好的，我收下了，我去放。哎，捡到三个，这。需要的话要问我哟，我这里还有三个。好。对了，你饿吗？要我带一点吃的上来不？哦，我有拿西瓜哎。哦，偷拿你们家西瓜？没有啦，本来就是吃的。哇，好棒！下面这里我是围了一个这样的圈圈，然后坐等刷僵尸村民的，刷不出来，脸太黑。之后的话去问一下小伙伴。围了一个圈圈刷僵尸村民是什么鬼？就是怕他刷出来，我困不住他，就先把他围起来了，然后坐等他刷在这里面。但是光照好像太亮了，这边有太亮了吧？你要把它弄黑一点。对，这边有就圈的地方不对。圈到了这个农田的旁边，然后农田又必须要光照，呵呵，所以就那个圈圈大概是废了，刷不出僵尸村民，重新圈一下，我去重新圈一下，反正也没事，真是够了，我就在旁边打酱油这一集。嘿，我是打酱油的酱油云。对，你怎么了？哎呀了一下，找福主好好说说，我刚掉下来了。哦，小心一点点，这个左边还好，右边就是万丈深渊这样子。哇，话说死了会东西会掉吗？对呀，全部会掉落哟。这个空还好都是你的资源。哎呀，哦，小心。我什么都没看到，你就哎呀，就看见你掉血了，好卡，摔了下来。哦，但是我看到你还在上面，就哎呀就掉血那样子，然后过一会儿人才下来，就延迟比较高嘛。嗯，这里需要不行，这个房顶你还要上去，这个脚手架我就不帮你拆。哎。人类论脚手架的重要性，我又回来了，溜回来了。这个就是那个呗，就是门厅，你可以在上面塞银石什么的照明的东西。好棒，好的 ，yes。然后中间这一层地板用白桦木吧。好的。哦，这个。哦，这一层还地板是还要铺一个方格这样子的是吗？就到时候你可以把下面换掉，换成那个就可以了。哦呀，好的，我以为再铺一个太高了，浪费资源。对呀，我就是这样想的。哇，好棒的样子。哎，你感觉好像太高了一点。是太高了一点。这里有一块石砖，这样子是对的吗？这里哪里？这里。错的。哦，我来吧，你去。强迫症啊！哦，你好快，一下就，这是我。是因为你卡住。对呀，我看你简直就是好像开创造一样，一斧子就没有了。
其实我已经在那挖了很久，挖掉又弹回去，挖掉又弹回去。嗯，就是服务器今天这样好不给力啊，这样子你盖房子也很麻烦呐、啊。本来是还好还好，不要拆太多的话就还好。嗯，那我看一下这边的话，多了一格，我们三格半的层高应该够了吧？可以。好棒好棒，我要上来看一下。哇，干嘛把它挖掉，好蠢。哇，好